各位父老乡亲们，我宣布个事儿啊！搞什么鬼？第1届荒岛迷宫大赛即将开始，请各位做好准备。不瞒大家，我已经在迷宫里面放上了各种各样的奖励，只要你们能在这里面找到，所有的东西都归你们所有，能者多得。好。为了防止大家对规则不清楚，接下来将由我带领凯文一起前往训练场，为大家做一个简单的演示。必须的。好了，来，跟您讲啊，这种迷宫大家只需要记住一个，就是左右手原则，选择一个方向，一直摸着墙走。你看，这不就出来了吗？简简单单。哇，你太厉害了！行了，你们都去试一下吧。一个个的，我前面讲了不听，给你2棍子清醒清醒。你们自己搁这儿琢磨。我咋的了？你看迷宫也没多难。对呀。既然你们已经学会了如何走迷宫，那接下来就是去正式比赛场地开始比赛了。那这个就是你们要比赛的场地了，怎么样？实干了，家里别走呀，这好不容易举办的比赛呢，说走就走呢。不参加就不参加，你别动手啊！别打了，再打又出人命了。好险，还好把他们甩掉了，没追上来。我这是走进迷宫了。哎，好嘛。没关系啊，兄弟，这迷宫是我一根一根搭建出来的，路线什么的我早已熟记于心，想出去还是简简单单的。这个是错误示范啊，咱换一条路。哎，这咋又走错了？不对，是这儿。哎，会兄弟，我好像走不出去了呀，谁来救救我？人呢？哎，凯文兄弟，你是不是进来带我出去的？不到啊！又一个迷路的。不过这个俩人总比一个人的好。经过我的观察，这迷宫虽然复杂啊，但是它也不是没有突破口。你们看房顶是不是没有被封起来？如果一个人跳，那肯定是跳不过去的。但是我们有俩人啊，有道理。来，凯文你站好。哎，这不就有视野了？让我看看出口在哪儿，我来指挥，你负责走。好，往左，对，往右，再往右，这回再走左边，再往回走一点。不行了，你得加强锻炼呢，再坚持一下，马上就出去了。Later。哎呀，终于出来了，这是出来了，不让那群野人长记性，他们不知道天高地厚啊。来，你们看看，我这迷宫虽然打眼一看很复杂，但实际上很简单。那这些都是我在里面找的。这只是冰山一角，更多更好的东西还在里面呢。你们要去试试啊？我来。对，加油啊！把出口给你们封了，再把这些怪物都给你们弄了，你们就在里面好好相处。